叫孩子有像流水线孩子有，像那种不能开孩子，我们阳光这个是像大学生还有很多理想，但不能开始，不能乱做。外烧。但它也是一个可以说是很长期的，因为它必须要花了很多的石灰下去，它要石灰下去把这个弄出来的剩下的沉淀物、那些灰湿物，换来的土物不是会成型。这也不对现在来讲，也不是说很环保，就是说我们让它体验到以前的人可以有这样的一些作为，但是来说，等于说在教育的方面来说，在真正生产。